大家好，我是郭雅慧，欢迎收看《台湾亮起来》。在今天名人会客室的主角是一位拥有百万粉丝力的超级网红馆长陈之翰，本名陈思翰，他身高180，体重有115公斤，显得很剽悍。馆长之所以在网络上会爆红，其实是因为风格挺独特的，敢说敢骂，而且一针见血。虽然常常挨告，评价很两极，却也吸引了有百万粉丝一路追随相挺。您知道吗？馆长其实一开始可不是想当网红的。身为健身教练，他是看不惯有一堆菜鸟用错方式在伤害身体，所以拍了这支影片传授讯息。2015年上传的第一支影片，他是用手机拍的，阳春到没有麦克风收音，而且第一次在开脸书直播时，线上也仅有100人收看。馆长因为太过紧张，讲话不断的结巴。谁会想到5年后的现在，每天一个人对着镜头讲话噼里啪啦1-2个小时，完全停不下来了。究竟这5年他是如何从健身教练变成月薪30万的游戏主，又跨入了时事评论无所不谈，去年甚至号召10万人上凯道，展现了实质影响力。尤其这一场游行之后，他被中国封杀了，直播和代言都飞了，损失代价可不止1000万。但馆长说，这反而激起了他的斗志，他更积极规划电商通路，这一年拼出了2亿的营业额，还立志他想成为下一个台湾首富呢，说要办更多国际赛，让各国好手替我们来宣传台湾的好。而当外人质疑他满口脏话时，陈之翰秀出了为弱势捐助的4000万，想证明爱心从不落人后。今天的节目一开始，先跟着我们镜头前进馆长的直播基地，在这一座电商王头里头，他拜的泰国神泽度金也曝光，带你直击。全台湾好几百个议员是在什么？是在什么啦？你在什么啦？像我一出来就是这样骂骂咧咧的，就是。家祖宗18代的，什么垃圾人啊？各位搞狗啊，来啊，我来欢迎跟你行啊。外表粗犷，敢说敢骂，直白的个人风格，这就是馆长陈之翰。从连锁健身房老板，靠着网络直播争砭时事，骂出知名度。选举的时候才有人民哦，是老板；选完之后，人民就是奴隶的。我们平时都在镜头上看到馆长直播，那我第一次看到，原来他的基地是长这样。这个位置就是大家最熟悉的地方。对，这个是我的直播的直播的最主要的一个桌子，这样子。你们看看，还打灯。对。然后它是因为有2个萤幕的关系，所以我们特地我叫人家来设计这个桌子。就原是有点像菱形的呀。那它就可以摆的坐的比较宽松。刚刚讲过，这里就是名人来的时候，就换自己当直播间。这就是一个要我们品牌形象，然后2个椅子。所以做过谁？做过非常多人，郭台铭、柯文哲嘛，然后这些立委、赖品妤、高嘉瑜，反正非常多啦。来就是在这里。于天等等，对这些大咖，对。国民党目前大家都很清楚，在两岸问题上为什么引起这么大的争议，是就是太多的买办阶层。也、yeah, 没错，中国有必要正视台湾北京当局重视中华民国存在的事实。你这么有钱，这么多产业在大陆，那很难让人家相信啊，你不被控制。我的节目是没有办法预录的，就像你们今天是预录，我没办法预录嘛。嗯，我说错了，你在这，所以很多政治人物来，他本来想加分，结果他来扣分了。这个也有啊，所以因为他没有办法蕊，对，因为他没有办法蕊啊，所以我都跟他们政治人物说，你要来参加我的直播，你要一个，你要想清楚是双面人，你要不要来，你自己想清楚。还是来啊，每一个都嘛，你也知道吗？拼选举就是什么都要，他们也是什么都要拼嘛，死马当活马医就是。豁出去，人多一个曝光度的多一个曝光度嘛。以他们选举人来讲，所以他们每个都要来啊，死都要来啊。一个如果说国蛮很脏话的，今天总统或者这些官员，我们也可以来现场，我们再问他。嗯，那观众群会有共鸣嘛？他们的共鸣是来自于说，啊，观众刚刚赶快的，赶快的呀、啊，赶快追准的呀、啊。嗯，我们就是讲难听一点啊，
我叫做中下阶层的，怎么政治人物需要最多的票就是我们这些贱民嘛，我没有讲错嘛？需要这些贱民，人家没有这样讲啦。那我们那贱民来访问你嘛，那所以引起了大家的共鸣。你看连馆长都反问，而且馆长他讲话很犀利。你会像小英一样，每一次人家你就会站在镜头前面说去指责中共吗？你会吗？你敢吗？我相信很多人都想问馆长这个话题，就是说他们来这样子互动，你都没有起心动念说当个政治人物吗？有人邀你入党吗？有啦，他们都有在跟我讲，看我要不要，我就不要。你都不要？我觉得我还是一句，因为我有答应过我的观众群，就是我不从政，但是我会用我自己的力量帮忙。敢于批判而爆红，在脸书拥有破百万的粉丝， YouTube 频道高居新闻政治类前十名，但这一切其实全是无心插柳。最早的时候，2014年，馆长只是想要透过网络分享正确的健身资讯，当时的画质和收音都很阳春。为了要往后送，有没有看到？有没有看到我的压臂什么样子？为了要抢的这一段。这段，你就受伤了。随着台湾健身风气盛行，固定看馆长健身影片的粉丝越来越多。后来，脸书开放了直播功能，他也跟上这波热潮。第一次直播还会结巴，对，我就开始串流，就开始用手机开始做起。是我最早做，那时候还没有一期，也没有浪浪。其实我刚开始开的时候，只有100个人，100个人里面几乎100个都是我朋友，你知道吗？那你结巴吗？就是尴尬吗？就是会觉得怪怪的啊，但是我们还硬撑。一开始讲话就是你知道吗？我们就很不自然，然后就是都讲一些很正经八百的话啊，我们要运动啊，我们什么观念啊，我们应该怎样？一天两天十天越开越顺哦，再来就是好像没有手机，就是好像我们这样在聊天的。就那你到什么时候突然出现这个风格？你知道网友怎么形容你？差不多半几个月三四个月之后就变成这样，就开始。就是，反正就是把真实的面显现出来给。真的，你没讲，真的没讲。你要保护东西，还是要？你要保护东西，还是要保护自己？馆长希望你保护自己，我错了吗？你说我在家里在丢脸，那家里在丢什么？越干屌反而人气越高。2015年，连国际游戏直播平台都找上门，开出一个月30万的高额月薪，请馆长当实况主。我被打死了啦！救我啦！他有枪，我没枪，救命啊！然后就是你，其实你做直播很有趣的，就是说你可以每天跟观众互动。其实你有时候你不知道讲什么的，其实你去看留言，他们留言都很怪嘛，就会想要问你问题。对，他问你问题就千奇百怪的，对，什么问题都有。还有评论的这样，对你就可以回答他这样。时间其实过得很快。少年，你安尼讲我都袂懂的哦。本来是一介书生。哦，出门人拢讲我这个少年的有前途，彬彬有礼，你听我，彬彬很有礼貌，彬彬有礼啊呢，还是来个退去，叫打架怕呢。大家都觉得很好笑，就觉得很开心，大家觉得有反应了、啊，那反应很快，就大家跟我互骂，我很开心，因为都在玩嘛。那当然啦，有一些在吐我们的、骂我们的人，那很明显啊。然后我们就会也不会不开心啦、就把它ban掉就好了。反应快，说话直，没多久馆长就成为直播游戏平台的当红实况主。随着网络人气不断窜升，他聊天的话题也越来越广。你以何养绿？你一意孤行，一直要用绿电，这位知道是为什么吗？因为这些案、这些包如果不发，哪来的钱分？我讲一句最难听的就是这样，被警察抓上法院，我再跑掉就好了、啊。我当通缉犯没差，警察也不敢给我开枪，警察也不敢抓我啊。那我们台湾的法律何在？台湾的治安何在？从国家政策骂到民生议题，2019年馆长更跨出虚拟网路，和立委举办反红梅游行，超过10万人聚集凯道，让他成为网红影响力的第一人。商人是有祖国的，艺人也是有祖国的，网红也是可以有祖国的。那我今天馆长出来开这第一枪，最重要的事情就是，我们跟中共讲，有些
你可以用钱买得到，但是尊严不是每一个人都愿意卖给你。以台湾的现在的氛围来说，就真的就你必须要偏向大陆。你看艺人为什么那么爱，就是因为市场的关系。那如果你今天在台湾，你是一个台独分子，或是你是一个热爱中华民国的分子，其实都是一样的。嗯，你只要不偏中，你就没有演艺机会，也没有代言机会。就像我这一次是很夸张的，全部切断嘛。馆长那一次有失去什么机会吗？其实失去的钱，当然啦，条件他们都提的是双倍、翻倍啊，比方签约金加倍啊，每个月再多个100万给我啊，甚至是说非常多的合作，或者说去大陆去演啊，或者说可以把我拉入大陆直播圈啊。你知道大陆直播圈是非常可怕的，是3亿人看，而且他的收入是非常比台湾的一线明星还要可怕。在那边的待遇，在那边直播做得好哦，他打赏，他们叫打赏，打赏就是钱这样抖进来哦，每个月他们都几千万在，这几千万，一个月几千万，对，光是直播这一块，对，光直播，然后你在直播里面露出，他们大陆都是光明正大的露出，商品摆在上面就是拿多少钱，其实是一个很大的商机啦。但是我觉得我没有办法出卖我的国家去做，去换这个人民币，我做不到，为了台湾价值失去中国市场，但馆长说他不后悔，被封杀反而更激起斗志，自创品牌转入电商市场。馆长那时候是觉得说，我用这条路走，我不靠大陆，我要证明我也可以做起来。对，所以我转到电商来做，那做了一年来说成绩非常的好，所以已经经过一年多了，现在成绩营业额，营业额我们去年设定的2亿已经到了啦，就到了，没有问题。两亿到了，两亿到了没有问题，因为我的服饰嘛，我的乳清嘛，去年最大宗的服饰、乳清、鸡胸肉等这些东西，那今年又会拓展业务，又拓展非常多，包含我的饮料店啊、便当店啊这些东西。这是什么？这一款是什么？这是有，我主要是要试这个肉，因为我想要加在，我想要开发的肉包放里面，你试看这个肉，这肉好吃，软麻辣的面，然后里面加肉，对，就是有肉的。哦，这个真的有辣。哦，它那个你们要不要吃辣？有没有要吃辣的？哦，太辣了吗？这个麻辣是有多辣？我老婆来。跟特助们一起边试吃边讨论下一波要开发贩卖的商品。馆长办公室不只是他的直播基地，楼下更是电商大本营。剪片，然后摄影，然后美编、平面设计、二 D 动画师，通通都在这里。电商才经营短短一年，已经有将近40位的员工，而且还在扩编。对，拍到这边，他们棚拍是在这边，然后外拍就是拉到外面去。就直接在这里搭一个口。对，我们这边的设备都不会输了，这边设备都非常好。精神。幕啊，然后摄影灯啊，我们什么都买得很齐啦。所以灯也加了。办公室里就有专业摄影棚，走到两侧和货架上更是堆满商品，举凡吃的、喝的、穿的、用的，通通有。然后这是我们的客服部。事业多惊人。你看，还有摄影机，有电话录音，我们都有架电话录音哦。我里面还有那个事务机，什么都很齐哦。我们真的是比大公司还齐。还有他们自己也有他们的冰箱啊。哦，这边有冰箱。就是员工要喝饮料，就是自己来啊，就是来自己一下饮料。对，就是自己来，就是员工喝饮料都是公司买的。不只有免费饮料，馆长还特地请了厨师，让员工连吃饭都不用烦恼。我就是一个很大一个福利啦，光是公餐，然后不管是任何的福利，我都觉得是真的是一个幸福的企业这样子。而且还是现煮的菜。对，现煮的菜，哇，都不用出去想说要吃什么，然后每天都其实都蛮营养的，就是有菜有蛋有肉。对。所以老板对你们来说也像是兄弟这样吗？就比较像是那种第二个爸爸的感觉。第二个爸爸。对。干爹的意思、就是、差不多。其实我走进来，你会看到他这里面直播，现在已经是一个电商概念的工作室。是。刚有注意到吗？其实馆长带的很特别。哦，对，这个是我们那个泰国的遮度镜，对，像佛陀、像如来这样子的观音。我相信那时候请进来一定有个想法、有个想望。他的下面的护法是拉胡子。你有看到他是没有身体，他是下半身，下半身是蛇身，为什么？因为他是被小人所害，所以他也恨小人，所以他就是
所以我们不能当小孩，不然他不会抱怨。其实这种东西是一个很印象的东西，就是希望我们做人做事都是实的。所以我秉持了这个理念，对，我也觉得这个是我的唯一信仰。虔诚敬拜则镀金，提醒自己赚钱取之有道。而这座电商王国的背后，还有馆长的爱国梦。馆长，你的梦是什么？我的梦是成为台湾首富，我可以在台湾举办很多的国际的赛事，国际的，然后很高额的奖金，然后让全世界的人来台湾，来参加我的比赛，来认识台湾，然后回国之后说台湾是一个非常美丽、非常棒的一个国家。对，我觉得我一定要做这件事情，我有生之年一定要把这个事情完成。把其梦想藏在网红直播帝国里，展现馆长的商业头脑，以及他对台湾的热情和骄傲。陈志翰的直播除了时事点评之外，还有另外一个特色，他总会强调自己的爱国心，这和他成长背景很有关系。19岁那一年，他从军入伍，抽中了海军陆战队。瞧瞧这一张在陆战队寝室里头跟队员一起做浮力挺身的照片，体格已经练得结实又强壮了。他还记得新训第一个月，就因为太操太苦了，体重猛掉10公斤。不过为了帮家里省钱，还是咬牙签下了志愿役。这一路从菜鸟变成66旅受尊重的中式副排长，带兵剽悍严格的他，一度还以为这辈子就这样以保家卫国为荣。他没想到的是，一次下完基地，突然接到一通电话，从此改变陈志翰的人生。他被点名对一位队员过度管教了，即刻起调职，拔阶处分。至今回想起来，馆长依旧难忘那个时候的失望、委屈和留下不甘心的男儿泪来。如果再遇到检举他的下属，他会想对对方说什么话呢？继续陈志翰的人生转捩点。从日本料理店来的大厨，双手忙碌，正为馆长陈志翰张罗今日晚餐。师傅他不要吃那么油，然后他会就是要有蔬菜，对，他可能就是三菜一汤或者是四菜一汤这样。虾仁炒饭搭配最爱的黑豆和蒜头辣椒端上桌，馆长不止饮食像部队，讲究健康清淡，连全身上下整套迷彩也是自己的设计款，因为军人曾是他最引以为傲的职业。剃光头穿上军服，19岁入伍，抽到海军陆战队，第一次离家远行到屏东新训，第一个月就瘦了快20公斤。中心一进去就第一个月就喷了10几公斤了。第一个月？第一个月喷了我那时候进去，我那时候没那么壮，我那时候90几公斤入伍，然后进去马上瘦到变70几公斤，整个裤子都超啊！哦，真的是那时候就是没有人性的啦，就从开始一进去就是反正你要做什么事情都要报备啊，你尿尿。什么的，你要想啊，你想要尿尿，你还要先被抄了，这样就对了。你想要喝个水，你要先被抄，因为你要过去跟班长讲嘛。报告班长，我要尿尿，我要尿尿，他就开始抄你了，因为你不能这样讲，你要讲学生嘛，编号嘛，因为你现在是国家的产物嘛，你不是个人的嘛。就浮力挺身30个，蛙青蛙跳，然后起来再一次，然后你做完浮力挺身，你就自己站起来了。我叫你起来了吗？重做。就这样啊，你可能尿一个尿就你也不用尿了啊，就100-200个浮力挺身啊，就累死了，就全身都喷汗了啊，你的尿都在身上了啊。新训时的魔鬼训练不足为外人道，但新训结束后，他竟毫不犹豫直接签下志愿役，只为了帮忙贴补家用。当你缺钱，我们讲实在话啦，你说爱国嘛，爱啊，但是真的要签志愿役，是因为你想要保家卫国嘛？其实也不是，就是当那组进去，就是因为我们很穷啊，我们很穷啊，那我们得签嘛，不然我们又家里也没钱嘛。那时候签的好处是，就是签的时候就开始，就是你的薪水就从5000块，变到10000块，我印象很深，我那时候去当兵的时候，反正我认为这没有什么嘛，运动嘛，操嘛，我也看得操的嘛。
而你发现进去之后是没有尊严，他不是超不超的问题，是会被羞辱到极限。我那时候差点精神病的，嗯，压力太大。当你他一直超，你在忍受而已，因为他军阶或者说他比你资深。嗯，我们吃个泡面呢，泡面吃一吃，他大哥吃完泡面呢，嗯，就这样。这样帅气的，就这样，你要看整个碗这样飞出去，这样，然后，擦，这地板上都泡面水，对不对？对。你看到了这个情形，你第一个反应就是要冲去厕所拿拖把、拿扫把，他就这样帮他擦。对，然后他就坐在床上，然后就会说，然后就会在那边看，看什么？看谁没有抢到扫把，然后就操死你，就代表速度太慢，因为扫把有限嘛。对啊。你就死定了。嗯、你为什么没有扫把？你为什么速度那么慢？福利生100个，你这个日子过多久？我一直到我进去当，其实我们体能很好，有差了、嗯，大家会尊重，我们够凶、哦，然后体能很好。嗯，我进去一年，陆安队一年，我就很有架子，很有地位。嗯，分发到海军陆战队陆战六六旅的陈之翰，从被欺负的菜鸟到数一数二的体能悍将，不久后升上下士班长。带兵第一年遇上921地震，他和弟兄在第一线50天连续救灾。我们用徒手用破坏剪，我们这样剪进去，然后挖洞进去救人。我一直觉得我死在现场，我打电话给我妈哭啊，说应该回不去，老天也很疼我，我没有死在这里。你去过，你就真的是知道我在讲什么。你要去，历经天灾的无常，让他更珍惜当下。训练升级到练成最顶尖，每天至少跑13000公尺，开合跳1000下，一路成为全营醉汉士官。陆战队其实当到中士了，大家都会变胖。我没有变胖，我还变壮。因为你持续在练吗？因为我都带着做。我今天我训练的原则是，我今天要跑步。嗯。哦，就是要加强训练，就是下午要跑步。嗯。我就自己带头跑，然后带着士官、嗯、老兵、嗯，新兵还不能跟我跑，老兵、士官。嗯。然后我们一跑，对，跑8000、嗯，跑10000，每一天。对。然后我们要做体能也是一样。嗯。我一定是站在连队前面，我一定是我做一下，你们跟一下。我不出嘴的，我说我做多少，你们就做多少。嗯，做到整个连都倒，我还没倒，所以大家看到你就会尊重、嗯，尊重，发自心里面的尊重，而不是一个关节啊。陆安队比较会这样，陆安队如果你挂街，你体能不好，你真的是很惨。当兵的确是人生当中我觉得最辛苦的，最辛苦的日子。当兵我觉得是最辛苦，没有什么比我当兵辛苦。当兵虽苦，满身是伤，但迷彩脸庞下的陈之翰充满自信，更以身为陆战队为荣，立志一辈子为国效命。没想到一次震撼，让人生大转弯。我们陆战队的传统就是说，你要把自己学历管好嘛，要求。所以我要去福利生做不管50个啦、嗯，跑步天天落队啦、嗯，跑步整个连队跑起来他就是落队，一个下士班长，我两5000块，人家从头跑到尾，那些兵嘛，该死嘛。你签下去的，你领3万多块的，你跟不上，你落队。嗯，福利生整个连兵大家都在做，你就趴在地板上，你然后进来，你说你要管人，因为我是下士班长，这就是一个丢脸的事情。嗯、所以我就是那时候就是我们点完名10点要睡就寝，我要请他到我的外面做福利生嘛，嗯，交互蹲跳，我不是抄他，我是训练他。嗯，我自己本身也在训练我自己，他们都知道。某一个中午，就接到一个电话命令，就我被调职。电话打来调职。对，我记得我才刚从两栖基地出来，回到营区没有几天，我就下2次基地，连续耶，连续耶，一次这样。然后下去又被拔接，原因是因为什么？他说你不当管教了。其实就是因为他爸爸是跟旅长是好朋友，那是因为我那时候表现好，我的营长、我的连长都力挺我，所以我就觉得说，那。我对军旅生涯我付出了这么多，嗯，我把全心全意，我都甚至我连放假我都在自我训练，嗯，我想要成为顶尖，嗯，那没想到是陆战队这样令我失望，所以我就离开。馆长，这件事你有哭过吗？我那时候哭得很惨，那当天被调职的时候哭得很惨，就是
那段时间发生很多事情，包含就是说我妈妈还说啊，你不要当了。当年失望离开部队，如今有了健身事业。馆长回到营区捐器材，协助学弟妹重训。因为有陆战队杀我，我只能这样讲。因为陆战队对我的教育真的是，如果今天没有陆战队，就没有馆长。二十年前的调职插曲，曾让他痛哭。二十年后的陈之翰，只想说谢谢。今天如果有机会对这位学弟讲话的话，谢谢你啦，谢谢你啦，谢谢你才有今天的馆长，不然我现在还在海军陆战队里面唱队歌呢。说起来，人生境遇就是这样难以预测。原本他以为会在海陆待上一辈子，陈之翰最后黯然离开，从保家卫国变成了四处打工，最后在朋友牵线之下进入竹联，开始十年黑道生活。由于身材壮硕，很受大哥的赏识，他经常被派上第一线。为了防身，于是开始拜师勤学武术，也因为个性使然，要做嘛就全力以赴。才短短练了半年，却参加比赛，初出茅庐就拿下全国搏击散打三冠王。从此他在搏击武术界一步一步闯出名号来。也在这个时候，陈之翰开始了事业的起点。他说其实20岁就想开一家健身馆了，但跟的每个老大都教他冷水推脱，没想到最后是这一群跟他练拳的徒弟拿出打工的钱集资，在餐厅后面小小仓库放一个沙包，就这样开始创业。陈之翰的黑道沉沦到馆长之路遇上什么样的贵人相助，继续来看他的转变。从车里霸气登场，三公分平头的馆长陈之翰，2008年在国片停车饰演黑社会大哥先锋打手。小高，小高，你叫的，我让你讲话了。而真实生活中，退伍后他也坦言，的确混过竹联帮。我那时候退伍回来，上班上了班也不顺呐、啊，也是被公司的人斗争把我弄掉。然后我就没有做，我就想说啊，这样那时候我25岁，26岁，我想说算了啦，回去啊。然后就找我一些朋友啊聊啊，然后就加入，那时候是他们是竹联帮，哎，三重的，然后我们就加入。我进去黑帮其实也是在工作、啊，其实他们都是做什么啊？就八大、啊、酒店、迪多啊、卡拉 OK。你这种走吗？就是去当小弟呀、啊。从小弟干起啊，擦桌子笑爷啊，擦桌子擦，然后当经理，当一个经理也是在那边端盘子啊，送酒啊。你那时候汗臭也好难听吧？那时候没有现在那么那个，没有那么顶，没有现在那么的夸张。对，那时候走比较型男路线。你刚刚说型男路线？那我年轻的时候都是环挂的都是哦，然后穿那个西装，那时候出门都穿西装哦，但是也是辛苦啦，然后又赚不到钱。你说打打杀杀倒是很少，因为打打杀杀就出事了。体型没有现在精壮，但身材高大，常常被派上第一线。手下带100多个兄弟，经营讨债公司，靠围标工程特种行业为生。只是钱没赚到，反倒以卡养债，惨赔200多万。听那些老大讲，都说可以赚大钱，但是后来我不但没有赚大钱，我还亏空了200万。我自己拿我的卡，我那时候有6张卡。我全部刷爆了，都白金卡，借现金去养小弟，借现金去帮多爱做 Sakura， 借现金去买这些西装给少年穿去参加公祭。被债追着跑的日子，一次还遇到外国人挑衅，陈之翰因此想学武术防身，拜师学艺，练习搏击散打。由于海陆出身的硬底子，才练半年就在比赛夺下三冠王。业界渐渐有了名气，于是陈之翰开始筹钱，想一圆十年梦想。其实我去混黑道，我真的让我赔钱。哦，你是混到赔钱？我都混到我都没有钱。就是最终还是做生意。那其实这几年间，我都一直想要开健身房。在我20岁的时候我就想开了，然后我逢人就讲，大家都说我认为我是个神经病。你看哦、喔，经过这么多年，我到35岁，我20几岁就要开了哦、喔，35岁才终于。但是我这么多年间呢、喔，我每逢人就讲，遇到有钱的金主，遇到有钱的老板，我就用拜托的。每一个人想要利用我，可能要啊，不要对我辛苦逼，我很多这种老板，就我因为孔武有力，我会打。
所以大哥就说，所以来你来，然后都会说也会，我会，我帮你找，然后就先在底下待一下，然后说我帮你找，帮你找投资者，做到后面都无疾而终。大哥都说要帮你，对，很多大哥都说要帮我嘛，那要帮忙嘛，那最终醒了，最终还是没有办法，然后最终我是怎么样筹措到资金的？我是开一间串烧店，然后我的后场很小哦，然后放一下沙包，然后放一些器材，然后交一些收徒免费，所以前面是串烧店很多，对，然后后面是打拳的地方，然后收一些徒弟进来，教他们。格斗教室就开在串烧店后面的小仓库，放个沙包开班教学，只是徒弟不是任谁都收，又能和陈之汉对打撑过一分钟才能拜他为师。我们真的有教徒弟，我们是拿出本事教，我们是自己下去跟他们练。你说格斗？对，自己下去跟徒弟们练，徒弟们打，我们都跳下去，你打我打你，你打我打你，揍啊，开打，对，然后他们就很服我，然后熟了嘛，两三个月熟了，然后就开始收徒，然后就开始我就跟他们讲我的梦想。他们说：“哎，这个很好做啊，为什么不做？”然后因为那时候我们都有，因为我不只教格斗，我还教他们如何变壮，如何增肌嘛。串烧开了大半年，梦想还没有着落。他感叹：“台湾武术和健美界资源太少，一心想开结合健美健身，还能有格斗搏击的综合健身馆，只是筹钱之路处处碰壁。”这几年的时间，也让一些大哥认为说：“哇，真的很后悔。”就是当年应该相信他们不是没钱哦，他们真的都很有钱哦，当然就是跟你这么卡胡乱，你知道吗？啊，你别个啊，平常时候没事的时候，你顺便打一下催我啦，或者意气值哦，60分，那意气值给你6000分啦，就是爆表，你知道吗？没有问题。当你真的要去找他的时候，真的有真的要叫他投资的时候，他就开始说啊，温饱最滚哦。那我急吼，阮某吼，哦，关键也没啦，阮某最近过去买厝啦，安怎啦？挡箭牌就碰过几次啊？然后我听到这个，我就又来一个，就是又一个嘛。那但是我没有钱，我们只能去试。结果最后居然是我的徒弟，他们去找资金，从3000万开始做，他们帮我找他们的亲朋好友，然后我们一起来投资，然后我。一开始哦、喔，我一毛钱都没有，我一毛钱都没有，是这样子开始。然后之后从赚的钱我都没有拿，然后开始从赚的钱一直放在里面一直滚，然后再找增资，然后再开第二间，然后第二间那时候第二间一起来的时候，哇，我的名声就开始整个出来，就整个业界都开始哇，这个人怎么那么快，半年就第二家。我不懂什么叫害怕，也不管别人怎么说我。我认为对的事情，我就会全力去做。只要我还有一口气在，卖串烧教格斗这时期，馆长封号就此诞生。陈之汉和徒弟携手开枝散叶，走出自己路。陈之汉练到极致的格斗体格，一直是个人很鲜明的政治标记。但是谈到了怎么要把自己练到这么壮，他也分享一段童年不断被霸凌欺负的回忆。他的父亲是宜兰望族，只见过几次面，就在他7岁那年过世了。由于母亲并非正室，又带着两个孩子，生活很不容易的。所以陈之汉在念书时期一直搬家，衣服很脏，袜子松垮，不只是被同学看不起，还被同学的爸爸帅仲当场欺负围殴。他回家一哭诉，母亲总会告诉他：“你没有爸爸，要学会忍耐。”所以被打的时候，他不是想着怎么还手，而是如何保护自己不要受伤。这样的成长背景之下，陈之汉15岁就出社会打工存钱，搬过水泥，做过板模上百种工作。继续陈之汉的成长故事。大家好，我们今天亮起来开场非常的特别，我今天要来拜师，我的师傅是馆长陈之汉。我们等测验完了，我再看要不要收你当徒弟。不是要叫一声师傅吗？对，我们等一下我教你啊，我感觉我的天分如何？对，我将会是电视界第一个拜师进门的徒弟。OK， 那我们试试看。一二，好，一二。
OK， 很好。全副武装，架势十足，来和馆长陈之翰拜师学艺。只是还没学会，就先感受震撼教育。把现在抬起来，然后明天就掰开。不会，把现在抬起来，我轻轻的立就好。好。但是你会感觉人在推你，你就试试看。我不会替你搭理，我先看一下门的位置在哪。OK 吗？可以。OK 了吗？嗯。OK。瞬间移动。那这个是有把的情况啊，感觉人会飞出去，像体位像这样。我这样会真的是，那就会他们都会出力去顶，力道杀气果然大不相同。身强体壮、身高足足有180公分的馆长，不止热衷健身格斗，一招教会自保防身。丢，对，原理对 ，OK。好，你短时间你往人家下巴敲上去，好，你再敲人家下巴，全力敲就倒了。对，男生也会倒，一定倒的。好，找到了 ，OK， 打赢馆长的致命点。好，人的缺点就是下巴，从下巴开始到鼻子、下巴到喉结到整个正中线，整个心脏的位置，整个肚子的位置，你只要让人家打进去，你就是很快的就。没有办法反击哟！一二 ，OK， 很好。OK， 好像蛮有天分的。有，这样就有了。所以可以叫一声师傅。可以啊，就是再快一点，再熟练一点。教拳击防身，自己勤健身，本身就是散打武术家健身教练。因为开健身馆被封为馆长的陈之翰，会把自己练到如此精壮，看起来严肃剽悍，其实是7岁时父亲逝世，少了父爱影响。我是一个单亲家庭，然后小时候我也忘记多小了，就小时候我对我爸的印象没有看到几次面，然后就看不到我爸爸。以前的传统社会真的是三妻四妾，那我妈妈就是小妾，她有大房，然后有小妾，以前的社会嘛那种。那他们都住在美国，然后我们是在台湾。哦，所以一开始就分开了。所以一开始他就是生了我跟我姐姐之后，然后就可能大房那边不开心吧，然后就他那时候我爸也生病，糖尿病，那他就回美国休养，就没有再回来，然后就死在美国。对，然后我们就其实我们本来就是不好的出身啊，我妈妈也是很贫穷嘛。他变成单亲，要带你们两个小孩。对，然后就带我们两个小孩，这样二十几岁就我爸的过，我妈二十几岁的时候了，就一个人就带两个小孩。对，然后我们就跑来跑去。我小时候也是，我住过瑞芳，住过礁溪、宜兰，我外婆家，然后再回来住芦洲。我们也曾经住过台北市，就一直搬啊。对，就是最早是在台北市，小时候，然后就搬，然后最后搬到。落居的地点住最久的就是芦洲。1979年出生在芦洲的陈之翰，原名陈思翰，父亲是宜兰望族，常年住在美国，母亲是童养媳，并非正室。小时候被抱在怀里的他，和姐姐仅靠妈妈在舞厅收入拉拔长大，生活苦不堪言。我们小时候，馆长家，馆长的衣服都是脏的。馆长的袜子都是松的，没钱的，不被人家笑。自认出身差，没钱，被看不起。念书后不止被同学笑，还经常遭到霸凌。因为我们没有父亲啊，差就作为啊。没有父亲被霸凌，那人家就叫爸爸来学校电我们，被整群人围殴的经验啊。国中有啊，有啊，就被十几个人起都怕。很无奈，就是你很想还手，你又不敢还手，就这样。因为那时代你还手会被打得更惨，你本来打5分钟的算，你还手可要打个十几分钟去，就默默的被打的。就是你只能保护自己的，你只能保护自己不要被打，你不敢还手啊，人那么多。带回家跟妈妈说，跟姐姐说，就没有用啊。要我妈都，我妈其实我妈对我的教育就是。所以才会，你知道吗？我妈其实，妈妈的每个妈妈都一样。
都会说啊，你就是没有父亲嘛，然后就有很多事情你就是要多忍耐，这个社会就是这样。国中叛逆打架、偷抽烟，样样来，凡事都得靠自己的陈之汉。唯一庆幸的是没有真正踏上歧途，十五岁进了高职补校，还半工半读的帮妈妈分担家计，任劳任怨的，只要有老板肯收，什么工作他都做。我们十五岁、十六岁，我们去人家工厂，工工头家拍摄，你有欠人无？有欠工读生无？有欠理会无？有没有缺搬东西的？真的很多，那时候因为可能景气好，大工厂要缺工，我们就好啊，无你来啊，你来猎杀无？都会说小朋友，你可不可以？那时候法治观念也很薄弱，也没有什么劳基法啦，什么虐童，反正你们走，我有福利啊，我就很紧福利，你个走吧。你以前到底做过什么？我做过很多我做过很多几乎可以做的都做，像工地的拆、工地的，你只要想得到的我都做过，油漆工、板模工、对，铁工、水电工，就是去当学徒的，不然去当帮忙搬东西的。我们那时候没办法当师傅了，我也都没有学到师傅，我都是挂汤塞，不然就是指挥点点。去当助手、去打杂啊，其实水电嘛，他需要水泥，他就一直搬水泥啊。他叫你一直搬啊，然后一直搬水管、搬水泥、搬水泥，你就搬一整天就对了。你都听着的，其实不是，对，我就反正就是硬拉钢啊，800块、1000块一天啊，这样子啊。童年的成长波折，陈之汉没有因此退缩，努力赚钱，越挫越勇的他，19岁当兵踏上军旅后，更是他人生挑战的开始。欢迎回到台湾亮起来，继续一身肌肉的馆长向来给人硬汉形象，我私底下他有另外一面的反差是在家人面前。平常呢，他会下厨煮饭，替爱吃虾的老婆剥虾。当初跟老婆才认识3天就大胆告白，最后是靠玩具戒指求婚成功的。后来孩子出生之后，哄小孩他改用娃娃音说话。还有一点，陈之汉说工作再忙他也坚持不应酬。继续要带你认识他最在乎的一家人。现在的味道非常的香，都是那个虾头虾膏。给我老婆试味道，来你来讲，味道淡淡的还是刚好。为爱洗手做羹汤，满满一盘的鲜虾料理是馆长家餐桌最常见的菜色。原因没别的，就因为老婆爱吃。因为每次我剥虾给她吃，都剥到她吃不下为止。我觉得就是，这是我们男人应该的。为什么？因为虾子很烫，就烧，你知道？你煮起来就烧，烧唔好吃。这时候就要展现你男人的魅力，就是帮她剥嘛。对我的老婆，该做到的我每一样都会做到，该对她好的我也会对她好，帮我老婆训练。做你的，看前面，准备好 up up。好的，好。馆嫂李一心过去是体适能的教练，和馆长原本就是脸书好友，但仅止于点头之交。后来两个人在网络上聊改装车，才开启了进一步接触。见面不过3天，馆长就大胆告白。我老婆也跟我讲说，她从来没有这么喜欢过一个男人。第三天，我跟我老婆说，做我女朋友。我老婆顿了一下，拉着我抱着我就跟我讲，我愿意。是他认为我很聊得来，他认为我是一个不一样的人，跟一般的人不太一样，不太一样，味道气质都很差很多，所以是。啊，求婚呢？求婚其实那时候不是，就是奉子成婚，然后就是有怀孕的嘛，对，那其实所以你没有准备要这么快进家庭的。那时候原本没有这么有准备，对，然后就有，然后那时候就还在开店嘛，然后就反正就是带他去垦丁玩个3天，然后就当跟他蜜月这样，然后回来就登记，就回来就登记了这样。求婚跟告白一样霸气，用玩具的大戒指一套，就要老婆跟他走一辈子。儿子出生之后，彪悍的馆长更瞬间变成了孩子的大玩偶。看镜头，
嗨，说嗨。嗨。长长的早。你跟小孩讲话的时候，是娃娃音啊？不会啦，就比较可，就比较轻轻柔，轻轻柔柔跟他讲。你示范一下，还你跟小朋友的聊天。跟他说要不要吃饭啊？他四岁而已啊，没有办法聊天，很难聊这样，就叽叽喳喳的，不知道他在讲什么。陪他看电视啊，不然就是放他在那边玩。两个印象比较深刻的是。小朋友的东西放在地上，然后你就拍了一张。啊，对啊，就皮啊，没办法。我认为啦，我在家庭的角色，我是做得不好的啦，因为我忙啊，所以我事情很杂，我的心思我压力很大，所以其实我的生活就是上班跟下班。你没有在应酬？我没有在应酬，所以事业这些都不应酬。没有，我为什么要做事业？为什么要应酬？我都不懂做生意为什么要应酬啊？那厂商要就来我这边泡茶。我们一边泡茶，还是在聊公司。为了家人，愿意拒绝工作上的所有应酬。外界来看，馆长几乎可以说是爱家暖男的代表，但唯独这点，老婆还是很介意。是，我是生活情绪就是没有办法，就是约会，因为怎么约会，我真的没办法出门啊。像有一年过年，我去那个山景 Outlet， 戴帽子，你知道吗？穿长袖的，然后遮这样。你这个身材不是很好遮，你知道吗？然后带小孩子去那边，结果。一看身材就知道是你，一顿照拍照，然后我老婆生气就把小孩推走，他们就不见了，他们就去闹他们。我跟他说，我们今天工作任务，你今天不拍了，人家说你耍大牌，你懂吗？什么的啦。我说真的，做人真的很难做。想跟馆长合照，如果是女粉丝，馆嫂有特别规定。拍照，以前很多女生都会。搂我，女孩子都会搂我，或者搂我的手。对，不行，现在我都没有，我都手会收到后面去，我都跟女孩子站在一起，我有个距离感。对。老婆也不喜欢。一定不喜欢的。所以是你自己自愿性的这样，还是老婆的确有塞奶过？干塞奶啊呢？她讲过很多次。那我先帮馆长别哦，可以吗？我来。他一秒钟，所以女生真的不能碰吗？可以啊，可以。不会，可是我看每次他是在手旁边随时 stand by， 我只要一靠近，你要别麦。因为他们的工作了，他就会立刻靠过来，怕大嫂骂是不是？不近女色，只要会碰触到肢体的，一律由男助理出面。对老婆的承诺，说到做到，这就是馆长的铁汉温柔心。今天的节目非常感谢您收看，也希望透过台湾亮起来能够让您感受到一股向上的力量。三立秀台湾，我是郭雅慧，我们再会。这么多年来，我是一个什么都没有的人，然后到现在我们靠的就是这一份努力跟坚持。所以以后你有什么挫折的话，我希望各位是不要灰心哦，然后整理好心情，把这个失败，把这个痛苦，把这些恨的东西当成一个自己的力量，它能驱使你向前的，它是一个最好的动力。我相信我，因为我的人生就是这样。OK， 加油。